姐。幸福来的太突然了，大全阿姨，我的妈呀！你干什么？你小脸儿！你干什么？你好没给我扔井里去、啊！我正玩游戏呢，别捣乱！不是，你在这干啥呢？看井呢吗？你来干啥来了？我来找你。我就说他心里有我。我说啥了？我就心里有你。别瞎想啊！我就把你当闺蜜。不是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就算当闺蜜，那怎么的？我在你心里一点位置都没有吗？有有有。有有有。我在你心里是什么位置啊？你在我心里就像天上的星星。那么亮吗？误会了，是多一颗少一颗无所谓。玉明、咱们俩我跟你说可是好闺蜜，你不能这么伤我、哎、你知道吗？咱俩说正经事，来球来给你。妥了，宝宝来来来。哎呀，这人美心也美呀，拿着啊，这球找着了，给你。哎哎哎，我给你买的球给孩子干啥？不是，这就是孩子的球，不给孩子怎么能行呢？我的，我买的。啊，他给你买的球，拿着吧。什么？我给他买的？你起来，这是我上星期给你买的，你还记得上星期咱俩出去干啥了不？约会。什么叫约会？注意你的措辞，那叫友情会晤。妈还措辞呢？友情会晤这小词儿整得挺硬的，这明明就是嘛，一个巧遇，你非要请我喝咖啡，还要请我看电影，我是不是都没去？是。你说这么多跟这球有什么关系呢？你还记得当时咱俩路过一个卖球的，我问你啥来着不？你就问我于小脸，你会不会滚球子？当时呢我就是有急事儿没买，后来去给你买了，就给你了吗？好好练练啊。我天哪，这都是一个带有爱情的一个小礼物，你知道吗？拿来吧你。宝宝，这球啊我的，不是你的。我的我的，知道了吧？我告诉你，看我也没有用，知不知道？孩子小姨啊，这球我告诉你可是我的，听着了吗？跟孩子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听见了，别说了。于小脸啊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你说你作为小区的保安，你不保护我们业主啊，你竟然在这儿利用工作时间你谈情说爱你。哎哎，小米粒儿，注意你的措辞啊，我俩可没谈情说爱啊。哎呦，我跟你说我都听见了，什么又咖啡又电影的又合影的，我跟你说我可听得清清楚楚的。不是，那后面练球你听没听见呢？注意你的措辞。哎妈，我都懒得往下听。宝贝儿啊，你别伤心啊，这球确实不是你，去上那边玩去，去老实坐着、我跟你们掰扯掰扯，我就小姨小姨你看他们、他们抢我球。哎呀，明白了，你小姨给你出气了，你站你站着坐着吧，放心吧啊，我没抢你球，我告诉你后面的你更应该仔细听，明白了吗？是，我明白了，主要啊是你骗小孩球。什么叫骗呢？我又抢我又骗呢，我啊，我告诉你这球确实是秘密给我买的，明白了吗？为什么买呢？他想让我练滚球子，练好滚球子以后就离他远点。你啥意思啊？忙着还行啦，你不用狡辩了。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保安，看来啊，我非常有必要跟我大姐夫反映反映，更有必要让物业换个更有素质的保安。哎，你看等会儿。这怎么跟我素质还扯上了呢？小妹儿，我跟你说哈，这球真不是你们的啊！哎，是你的，是你的，行了吧？多大个事儿，我再买个新的给他不就完了吗？孩子，走回家。你先等会儿，等等等，别走。我告诉你啊，现在不是这个球的事儿了，现在是我人品有问题了，你知道吧？必须得跟我说清楚啊！咋的？这球我都不要了，咋还不让回家呢？你们这都干啥呢？啊，跟你们说话，把头抬起来。来。不就是个球吗，秘密？对，你这球，你非得给啊！小美丽，你这球非得要啊！这球我不非得要啊！我没非得给呀、那跟他
有啥关系啊？谁知道呢？真是的。我来，宝宝你坐这儿，你别动。我今天我就跟你俩还白痴不明白了啊！跟你们说话，你们得看着我。别，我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又来一个，看着没？不是，你挡我道干啥呀？乞丐，乞丐，乞丐你就扑通一声了。我告诉你，乞丐，看着这啥么呀？井啊，还井？你看，又低头玩手机啊，边走道边看手机，你不说话呢？怎么还看手机？看着我，看啥呢？看新闻呢？一个人低头玩手机，掉井里了。说的正好啊！现在就有一个人低头玩手机，如果不是一名帅气的保安把他拦住，他现在下去了。我掉里了吗？哎，就是我说的什么？我掉里了吗？当时我掉里没？我没掉里。对呀、啊，我没掉里，你搁这叭叭啥呀你呀？啊？行，你看着没？大伙都看着没？这还我叭叭了，行。扒扒点别的啊！你从那边过来的啊？啊，看没看着这个球？看着了。在哪看着的？在你手里呢。什么在我手里？从那边路过的时候，看没看着一模一样的这样的个球？啊，看着了。今天早上，我说刚才，今天早上你咋不说去年呢？那我就是今天早上看着的呀。一个小孩玩球，我把他撞倒了，他起身很有礼貌的对我说。对不起，我说没关系。完了，宝贝儿 啊！对，就他，你妈宝宝，过来来来，这都几点？你还不回家？你饿呀？啊，叔叔，我早上玩的是不是那个球？对呀、啊。可是小脸叔叔说是他的。不是，我的妈！这家伙，无耻！哎呀，我没想到你是这种人，抢小孩球。你现在不应该站在这里，我应该站在哪里？井里。哎呦我！你看，我没冤枉你吧？不是，小米粒啊，你得听我解释。你等会儿再开呀，我这有事儿，完了，开了。不是秘密啊！揍他！小倩儿，此时此刻你应该替我说点什么。小米粒啊，玩啥呢？这个，哎，我也玩呀！躺赢，我选刺客啊！我选法师。我选来，走中路。哎呀！你给我上一边！去！气不气人？这孩子，你说他还学我？你说，哎呦我的天哪！看着没，你就拿这种低头族，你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你说你跟他说话，他真不看你呀、啊，他呀。行啊，宝宝你放心，他们三个看不着这个球，我上底下我问问去啊，我看看街坊邻居看没看着。哎呀，美女，你好。对不起，我刚才哈看手机呢。这还说话好听的，像唱歌似的。看手机呢，看啥呢？这不看你演的小品呢吗？不是，你先等一会儿啊，有点乱。我在台上演小品，你看什么手机呢？看上一期的呀。看上一期的，我在下面演的巴巴的，你看上一期的。以后趁热看，记得看首播。兄弟啊。啊！我问你点事儿，问问别人吧，我不本地的。不是，我不问路。你问不问路？我走下路，我打辅助。你打辅助，你辅助，你走下路，希望你在下路一路顺风。好了，你看，不光是都看手机，是不是？你看这位小伙子，人家没看手机吗？是吧？你没看手机啊？我玩死机了，玩死。儿子。管你，小脸儿，哎呦，你咋在这儿啊？看井盖呢？是，哎呀，这一上午辛苦了啊！没事，你
你是看着我说话的吗？啊，我跟你说话，我可不看着你呗。天哪，被人直视的感觉是那么的爽啊！啊，小脸，今天这是咋的了？不是咋的了，关键你看看，你看看他们三个啊，像话不像话？就拿着个手机，并且你说坐着玩也就罢了，他们是什么的呢？边走道边玩手机。你说这个景啊，要不是我在这拦着，他仨呀，基本现在在底下玩游戏呢。我还不确定这底下信号好不好。这一上午你这心操的，你说，让你说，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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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这个球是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我这球，刚才那边有人说早上看见我儿子在这踢球，踢丢了，让我给送来。这就是他，关姐，你来的太是。咋跟你这一模一样啊？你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你来呀，这事儿就水落石出了。你看着啊，那个谁，张美丽啊，你边玩你边看看这俩球，哪个是咱们子路的呀？随便能踢就行。哎呀，小米粒儿还玩呢。哎，管姐来了。哎呀，小倩儿也玩呢。哎，话呢，管姐来了。秘密，你也在这儿玩呢。管姐来了。我来了，还都挺惊讶，还看着。是啊，不是你们仨都搁这玩啥呢？这都搁这打排位呢。天，我说你们赶紧把这手机放下。不是我说，就这个井盖是咱们小区物业组织维修的，对不对？今天人家小脸在这儿看着，就是为了防止这居民来来回回的发生危险，是不是？你说你们几个低个头玩手机，还冤枉人小脸？哎哎，怎么又低上头了呢？这手机这么好玩吗？谁的？我跟你说啊，不能在这儿低头玩手机，太危险，好不好？小米粒，你带个头回家吧。啊，该吃饭了，回家吧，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哎呀，别往我身上撞！右转，右转，右转，站一排，站一排，站一排，往右转，右转。哎呀，看着点道。